们201县道的沿路的风景，会到铁线有个大牛扭转乾坤，哇，好大只哎！一直往前骑就是到了我们的十里海水沙滩，好美哦！心勇义无文，对不对？我来看一下，技能沙。西龙拉西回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苏苏，好久不见的捧和。Hello， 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在这里吗？因为有周月22号礼拜日，这边有很棒的澎湖101K单车活动。如果你们不想要骑那么远，除了 101K 挑战组还可以报名 22K 首选组。那我是提早来澎湖跟你们分享活动路线、沿途的美景、澎湖的美食，还有无比的蓝天蓝海。好，这边是活动的集合点，澎湖游客中心。这个地方哦，会提供各种旅游知识服务，所以你们旅游前来到这边，也可以了解澎湖的文化跟历史，得到满满的旅游资讯之后呢，还可以散步游客中心旁边的休憩花海园区。好可爱的海底生物，装置艺术。哦，你好可爱哦！嗨 ，Hello。我现在跟你们分享澎湖201县道的美景。对了，想要报名22K 首选组的车友们，这边就是你们的路线，就是从集合点到丰贵洞，刚好是22K。但是呢，想要报名101K 跳上组的车友们，从这边到设立国小，然后这种设立沙滩，加油，加油！Hi Sandy， 哎，这个第一处你可以帮我介绍一下吗？这边的话就是我们201县道的沿路的风景，会到铁线有个大牛扭转乾坤，哇，好大只哎！一直往前骑就是到了我们的十里海水沙滩。它也是这一次赛事101K 的折返点，但是22K 的车友们，他要再往前骑到丰贵，哇，对，然后丰贵洞，没错，哦，谢谢，好期待活动的到来哦，加油，耶、yeah ，哇，很快就到设立沙滩哦，我觉得在这边骑单车会有慢慢原理，是速成烧枝干哦，真的有够舒服哦。
新景点，乌德自行车收起站。你看，乌德奇境从标也在这边。来，我们看看。对了，关于乌德奇迹，我有听到积木我这个歌名哦，还有乌德代表的那些乌商品的。叔叔，你知道哪五项？让我想想，心、勇、义、乌、文，对不对？我来看一下。哇，叔叔你好厉害哦，真的是五项哎，信用义武文。哦，你看，哎，我们运用台语正话嘛，好不好？来，我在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澎湖旅游的第二天。你们猜看看我在哪里？当然是澎湖白沙乡的中村社区。你看我后面有一个巨大石瓜，哎，我想问森迪啊，这个巨大石瓜有什么故事吗？啊，你们知道吗？中屯啊，这个地方是我们澎湖丝瓜的最大产区哦。这个地方的丝瓜是又脆又香又甜，来澎湖一定要吃我们的澎湖丝瓜，一定要吃哦。叔叔，我们下一站要去哪里呢？我们的下一个站就是中屯风力园区。出发中村风车，我来了，我第一次这么靠近它。你们听看看它旋转的这个声音，好震撼。到了，这边就是连接白沙跟西域的绝美澎湖渤海大桥。澎湖本岛最西南端的西域灯塔，也是全台最古老的灯塔，也是101K挑战中最后一个景点哦。那我问你哦，整个活动路线你们最喜欢哪里？可以帮我留言。那9月22号要记得报名 101K， 陪我一起探索澎湖的秘境。我在澎湖骑单车觉得非常开心，现在呢准备要回台北了。对了，你们不要忘记9月22号的 101K 自行车活动，你们也可以早一天来到澎湖先体验活动路线哦。对了，你们上飞机前一定要注意把单车放在车上或者车袋里面，一定要固定好哦，然后前后轮一定要小骑。最重要的是你们订飞机票同时也可以通知航空公司托运单车。然后你们抵达马公机场之后可以直接来这边，用这边的大气冲打机，也可以用这边的自行车工具冲上单车。那我们9月22号见，拜拜。